8月10号，国务院台湾事务办公室、国务院新闻办公室发表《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这是时隔20多年，中国政府第3次就台湾问题发表白皮书。白皮书当中提到民进党的谋独行径，导致两岸关系紧张，危害台海和平稳定，破坏和平统一前景，挤压和平统一空间，是争取和平统一进程当中必须清除的障碍。我觉得它是一个明确的说明指示，主要是它符合了国际上面原则谈判的重点，就是把两边的底线不能越过的叫做 non-starter 或者是 deal breaker， 把它明确说出来。而在这个底线之内，什么是可谈的也很明确的说了出来。所以可以在如果双方都接受这些底线，只要台湾的主政者不愿意接受这个统一选项的话，一力的去追求台独选项，就只剩下战争，那么就没有什么可谈。所以这份白皮书呢，是对于统一选项里面的和平跟若是和平不成，只能战争做了非常清楚的爬梳，也把它分成了明确的层级。我们看到，在佩洛西窜访台湾之后呢，解放军东部战区也是持续的在台海周边举行实战化的军事演训，同时呢，也发布了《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但是我们注意到，民进党当局似乎是有意的淡化或者是回避大陆方面的这一系列的反制措施。雷女士，根据您在岛内的观察，岛内对于大陆的这一系列反制措施是怎么看的？台湾的百姓在中国大陆军演的时候表现得极为淡定，甚至有人顾传想要看飞弹的落点。台湾的政府包括军队都在这些事情上面不但是不闻不问，也不对人民明确地说出真实的状况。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民进党面对于这么明确的对于中国大陆的立场的表达，他所选择的路径呢，就是逃避或者是蒙骗。好，雷女士，最近在岛内，大家对这个武统这样一个说法的提及率高吗？声量大吗？很多人都认为也许会有武统，但是他们会希望，包括你在民众的街访，他们都会希望呢，若是有武统的一天，它是一个有限的战争，它所摧毁的是少数的领导人，而一般的百姓认为他们也许可以躲得过。但是战争是非常残酷的，更何况如果美日真正积极的介入，无论是他用海量的武器来支撑台湾做都市游击战、城市巷战，或者是他真正用他自己的大型的武器、视距外的远距武器来参与反封锁的工作，都会使得台湾进入更长期、更悲惨的血流成河、断垣残壁的状况。这些是民进党的政府至今没有对人民说清楚、讲明白的一部分。日本近期也频频的在台海问题上不断的搅浑水。首相岸田文雄呢，近期是频频的妄议台海问题，就连解放军在台海周边的这个军事演训呢，也要扯到所谓的冲击日本国家安全。日本这背后到底是有什么样的图谋？雷女士，不要忘了，在二战的时期呢，他们曾经以基隆往北经略，以高雄往南洋经略，这是他们的大战略的一部分。现在既然有美国要运用台湾作为对于中国大陆的制衡点，在日本来看就是一种非常好利用的机会。利用了美日安保，它可以扩张它自己的军国实力；利用了美国跟中国大陆的对抗，它可以进入一个可能可以渔翁得利的境界。利用了它跟台湾的历史渊源，它可能把它的势力更往南扩。我认为我们将会进入一段快速变动的震荡期。譬如说，美国跟欧洲许多的政治人物说要来造访台湾，每一次造访台湾，中国大陆就有相对应的军演，所以表面上是西方不断的在挑战，但是相对的，中国大陆也会一次又一次的强固它的区域拒止的区，而台湾就会越来越明确的被包在反介入跟区域拒止的区域。